Apple Pay 終於都嚟到香港啦！嗱，歪文唔好以為要登記就好麻煩喎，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實等我 step by step 教你啦。一係直接開內置嘅 Wallet App， 一係就去 setting 度揀。如果本身 Apple ID 入過信用卡資料，就會自動用翻嗰張卡，入翻安全碼就 OK 啦。但係如果想 add 另外一張信用卡落 Apple Pay， 就揀呢一項，加入其他信用卡或金融卡。跟住影张卡就直接辨识到，如果只是 read 到个卡号，打翻到期日同安全码就得。睇齐条款之后揿同意，最后拎埋银行认证，等佢 send 翻个认证码过嚟入翻落去就 OK 啦。一分钟都唔使就已经登记咗 Apple Pay 账户。各位外民，得闲嘅话就快啲登记翻啦。换生活，落科技 ，Anwar-K。